一个人都没有，太急了吧？来得太急了吧？哎，风啊！哎，那什么？哇哦，这大早的醒瞌睡耶！哇，中间那个跳得好好。他只是轻轻的运动一下，哎，这还不是他的功力，我觉得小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哎呀呀呀呀呀！谁不会？跳完了，请问你是谁？陈潇 ，Hello， 好美哦 ，Hello， 峰哥 ，Hello， 日姐，哇塞，好美哦，好漂亮。之前还挺关注她的，因为，对吧？但长得那么漂亮，身材又好，觉得她也是一个非常开朗的，然后有自己目标的这么一个 girl， 所以看到她还挺开心。然后我会和你们在一起待两天的时间，这两天都会和大家在一起。感谢导演组，峰哥可高兴了。谢谢导演。峰哥，你觉得今天早上那么早起来怎么样？我现在活力无穷。那就放个音乐让他 solo 一段好不好？赞成赞成。人家是今天的老师，老师应该先 solo， 对不对？老师的，然后老师应该要检视一下我们到底有没有舞蹈功底，然后展示一段自己的 solo。对啊，你是说先展示你的部分吗？怎么了？你怀疑我不会跳舞，对不对？没错。一个人跳舞好不好？关键看胯开不开。没错。折了，峰哥折了，哎呀，折了。哎，别，髋关节脱臼，卡。开玩笑，对不对？小小，嗨，胯怎么样？还行。你看太敷衍了，他不想打击你。潇潇，来来一段，来 ，music。你看人家跳舞，麻烦你坐端正一点。不，我你自己在那 solo 什么？就是我很激动。峰哥，你怎么了？我有采访。我这个人就是那么的单纯，就是喜形于色，就开心，就是表现在脸上。什么事情可以让你这么开心呢？就是看陈潇老师跳舞。所以陈潇，今天你是我们的导师是吗？其实今天我不是你们真正的老师啊。然后我请我们老师上来吧。 Hello， 大家好。男老师好，走了走走走走走，下课下课。OK， 那大家刚才在跳的过程当中，从一进门的时候，我就已经观察到每一个人的细节，包括峰哥的这个胯啊，你看看，对，是不是很专业？开，今天我们
有一个特别特别重要的任务，就是我们会需要让你的身体充分被打开，因为今天我们既然是一个舞蹈运动，我们就需要让大家在舞蹈的当中体验运动的快乐。所以叫做爵士派对，是一个非常极性感、可爱、帅气、美貌等等一系列于一体的，然后一个运动 party。Jazz party。大家对 jazz 有了解吗 ？Jazz 就是那种甩头啊什么。拉丁啊，不是拉丁是一样，没有区别。好。那既然我们是跟运动相关的，所以我想问一个问题，就是大家认为什么样的运动，或者是你想要瘦应该做什么？不吃。你身体反应就是不吃。不吃是错误的，一定要吃，而且吃的特别健康。没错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运动呢分很多项，要选择一项自己喜欢的运动，这是很重要的。对的。所以今天我们其实是想让大家通过舞蹈来达到减脂的效果。那刚才峰哥说的特别特别对，就是少摄入多运动，我们经常说的管住嘴迈开腿，但是不吃会影响我们的新陈代谢。俗话说三分练七分吃，那接下来在我们的饮食当中也要注意搭配我们的膳食纤维。为什么呢？膳食纤维可以不被我们的人体吸收消化，遇水膨胀的特点，所以在我们不增加我们膳食纤维总摄入量的同时呢，可以增加我们身体的饱腹感，减少热量的摄入，更加有效的可以提升我们的塑形效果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做的这个课程呢是跟有氧运动相关的，我们是希望大家可以在有效的时间里面并且达到30分钟以上的减脂有效心率，所以大家如果有心率表啊、心率带啊，其实你可以测算一下这个形式，现在可以快速的用脑袋算一个数字，220减一下你现在的年龄，乘一下60%。太难了，不行，老师，我不行。然后得一个数字，再乘以80%，我帮大家已经算过了。基本上你一分钟心率在110到156之间，只要你做任何的运动，保持你的心率在这个之间上下浮动，30分钟以上，你的脂肪都会在哭泣。好，我们这一次基本功主要在肩、胸、胯三个部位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活动一下肩，我听到了如今宝贝一声叹息，一声叹息。来，肩膀很简单，我们上下动一动肩膀，左右左右，腰不要扭。我们在做每一次分解动作的时候就只动一个部位，剩下的部位尽量保持安静。那接下来我们稍微提高一点点难度，把左肩膀往前绕，右肩膀往后绕，同时一个肩膀往前一个肩膀往后，要感觉你的后背有一个虫子、狮子，就感觉要自己把自己掰一下，像拧毛巾一样。哎，对对对对，可以加快一点。可以加快一点。这是我最快的速度，这是我最快的速度。最快的速度。那接下来最重要的一个部位就是胸。所以挺胸往前往左往后，含胸就要把后背感觉非常非常累，爵士讲究的是点，所以我们要把这四个点连起来，加快一点，5、6、7向前，1、2、3、4前左后右，点点点收。学会了这个胸前后这个简单，来稍微帮我侧面一点点站，我们要学一个经常在爵士里面看见的 wave， 我们经常说波浪，所以向前挺胸，好，往上提，深呼吸，好，往后倒，含一个胸，连起来，前上后，前上后，